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带大家来这个 Starbucks 喝 Starbucks。OK， 首先要开始讲我的那个 Starbucks 的来源呢，你们知道吗 ？Starbucks 的来源，这个 logo mermaid 啊是怎样来的？等下我就来跟大家讲 mermaid 的这个来源哦。我相信呢，大家都认识 Starbucks 对吗？而且 Starbucks 呢是我其中之一的最爱的那个咖啡餐厅。你们有留意到吗？这个 Starbucks 上的这个美人鱼啊，为什么有两个尾巴？是不是画错了，还是说自己填上去的那个尾巴？其实呢，在历史中，在 Greek 的故事里面呢，确实是有这一种美人鱼的，它有两条尾巴。这只美人鱼呢，它的名字叫做 Melusine。Melusine 呢是一条美人鱼，有两条尾巴的美人鱼。它呢，它的故事呢没有讲到说它为什么会有两条尾巴啦。只不过呢，它有提到 Melusine 的这个爱情故事。Melusine 的爱情故事呢是爱上一个人类，过后呢就与这个人类呢一起结婚。可是呢 Melusine 有一个要求，就是说在一个星期有七天对吗，六天呢她会跟老公在一起，可是呢第七天呢她要求她给她一个单独的时间，一整天单独的时间在房间。结果老公就OK 啦，我就给你一个一天给你单独在那个房间。可是重点呢，就是 Melusine 没有告诉老公为什么那一天她又一个人单独在房间。所以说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结果她的老公呢就开始怀疑了，为什么 Melusine 一个人待在房间，是不是有养了什么小白脸啊，有外遇啊。结果总有一天忍不住了，就是在那个房间那一边偷偷看，就走进去，结果发现了原来 Melusine 是一条美人鱼，而且有两条尾巴的。结果她的老公吓到， Melusine 也是吓到。结果呢 Melusine 非常生气，讲说怎么你是不信任我是吗，所以说你来偷看我， 你根本都不是真爱我的。结果 Melusine 真的是很生气，就变成了一条龙飞上天，永远的离开了她的丈夫。所以说这个 Melusine 的故事就是这样的。 OK， 之前要出大海，我们就进入这个 Starbucks 这个 logo 吧。知道吗，这个 Starbucks 这个 logo 的来源是什么？这个 Starbucks 的 logo 的来源呢是在西雅特美国建立的。这间店呢之前是卖那些香料和茶的，所以他们之前的 logo 呢的字眼呢会有写着 Tea and Spice 这个字眼。 Starbucks 呢是三个爱茶爱咖啡的老板创造的，他们还有一个爱好呢就是读书，所以说呢最碰巧的就是那三位老板啊，他们最爱读的那个 novel 啊小说就是这一本 Moby Dick。这一本呢是诉说一个鲸鱼的故事和大海之类的。所以呢在那个 Starbucks 的 logo 两条尾巴美人鱼呢，就是从这一本书的那个船的那个人鱼雕像来的。还有呢那个 Starbucks 这个字眼呢也是从这一本书 Moby Dick 的其中 一位船员啊他的名字。现在大家所看到的这个 Starbucks logo 呢是刚刚创办出来的那个 logo 来的。之前呢就是他们不太赞成这个 Starbucks 呢有看到那个捏捏，就是那女生美人鱼的捏捏。过了不久呢他们就把头发呢拿下来挡住咯，然后挡着挡着忽然间就讲就慢慢 zoom 它。然后呢有留意到吗，每一个 Starbucks 的 logo 呢慢慢 zoom 慢慢 zoom 慢慢 zoom 的。我在想啊 in future 啊，在未来会不会只是看到 Starbucks 女神的那个星星罢了。所以呢今天的闲聊呢就是讲关于 Starbucks 的来源啦。
Starbucks 的 logo 是怎样来的？为什么有美人鱼有两条尾巴？是自己画的呢？还是真的有这一种美人鱼？结果我找到的资料呢，就是类似这样啦。所以下一次跟朋友来喝 Starbucks 的时候呢，就有话题聊一聊 Starbucks 的来源咯。很好喝，我的 favorite。好吧，如果喜欢我这个视频呢，记得帮我按一个 like， 一个 share， 一个 subscribe 哟。下一集再见哟，拜。